近些年，像富士康一样的电子厂纷纷撤离中国，许多小年轻都失去了工作，只能去做保安、送外卖。难道说中国大陆真的离不开富士康吗？首先，富士康确实很重要。就拿郑州富士康来举例，它间接支撑起了河南上百万的就业岗位。据不完全统计，河南制造业出口的一大半就是由富士康创造的。富士康为什么要撤离？其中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人力成本越来越高了。换句话说，饭碗里的饭不够吃了。以前一个工人给1-2千、2-3千，他也愿意干。现在你给1-2千试试，分分钟提桶跑路。更何况这种重复的长时间劳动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一种挑战。某些人把富士康称作血汗工厂，这也不无道理。和咱们不同的是，印度人和越南人对低工资和高强度劳动就有着极大的承受力。按照某些厂区人员的说法，你给他们1个月800，让他们每天干12小时都行。就这样，在人力廉价优势的吸引下，许多工厂自然而然就迁到了印度、越南那边。工厂迁走之后，是不是就意味着中国产业空心化了呢？其实也不能这么说。我国以前之所以接收这种产业，主要也是为了积累资本。当资本积累到一定程度以后就能向高端产业进军了。随之而来的便是社会的整体繁荣。比如欧美日韩现在就依靠造车、造船、半导体、金融等高端产业养活了一大批中产阶级。中产带来高消费以后，就能提高服务业的整体薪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人人奔小康的梦想也就不远了。可见，低端产业永远只是过渡。每个国家的终极目标其实都是为了追求高端产业。至于低端的最终去向，以前是欧美转移到日韩，然后日韩转移到我国，现在又从我国转移到东南亚、印度等。对于这套转移逻辑，其实太正常不过了，所以担心也没用。近年来，很多外资工厂因为工资低招不到人，纷纷迁往东南亚。既然如此，让工厂提高工资不行吗？严格来讲，这个还真不行。因为每个工厂都存在一个利润阈值，只有把工资锁在这个利润阈值当中，工厂才能正常运行下去。一旦提高工资或者降低工作时长，厂子就不赚钱，到时候工人连工作都没有，结局更为凄凉。这也是为啥如今没有超过30元时薪的工厂，毕竟厂子的盈利区间摆在那里，人力成本一旦被抬高，工厂很快就经营不下去。当然了，富士康的撤离不仅仅跟人力成本抬升有关，还跟美国有关。而美国派出来的推手，则是富士康的头号客户苹果。要知道，苹果作为品牌方，它几乎能掌控整个生产制造链的所有导向，在产业链中的地位无比强势。苹果安排什么，富士康就得做什么，不然就没订单。更何况富士康又没有台积电那种科技实力，它只是一个代工厂，厂里面的东西没有一样涉及到技术壁垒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富士康的话语权就极其有限。假如苹果强行让富士康转移产业链的话，富士康无法与之对抗，总不能为了所谓的名声就失去金主爸爸的订单吧？当然了，好像咱们现在有华为，可以和苹果形成两足鼎立之势。说到这里，可能又有人会问了，难道国内的制造业大厂就富士康一家吗？为啥没有其他厂子去取代富士康？还是说国家不让？严格来讲，国家其实是鼓励投资建厂的，但奈何许多工厂老板不给力。要知道，国家在制造业建厂这块给了很多相关贷款额度，只不过如今的许多厂老板都不太敢贷。毕竟现在的老百姓都不怎么喜欢消费，没消费就没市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工厂也就没订单，等到时候还不上贷款，厂老板不就成老赖了？国内目前没有工厂能取代富士康，其中很重要的一项因素是，许多厂老板都不敢贷款扩建。毕竟订单低迷的现状摆在那里，经营失败的风险很大。现在的许多工厂为了降低运营成本，几乎都维持着低功耗的运转，有的干脆裁员降薪，或者暂时关门，以度过这场寒冬期。从以上的分析中可以看出，工厂制造业之所以萎靡，主要也是因为许多人都准备捂紧口袋过冬。当大家对未来的预期降低以后，消费也就通缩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某些中低端产业自然就没有生存空间，随之而来的便是中低端产业的转移，富士康等厂子的撤出。当然了，老话说得好，不破不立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随着中低端产业逐渐转移，这样反而倒逼我国进行产业升级。毕竟再不升级的话，可真就成产业空心化了。更何况，如今的人口红利已经消失，年轻人越来越少，所以产业升级势在必行。
预计在不远的将来，各个岗位将不再需要大量操作工，取而代之的则是技术性人才、研发型人才。今后的那些小年轻再不用进厂当牛马，反而是一件好事。而且随着低端产业转移的逐步推进，那些高污染、高能耗的产业也一并转移了，也省咱们花精力来清理。可见产业转移和工厂迁出不一定只有弊，相反它所带来的利也是相当多的。当然了，后续的产业升级作为一项浩大工程，时间必然是漫长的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我国的产业升级还处于初级阶段，像某些熄灯工厂确实全是机械臂，不再需要工人，但替换下来的工人该何去何从，又是一项值得深思的事情。当这些新型模式纷纷登场的时候，咱们的产业升级也就大功告成了。每天嗨科普，我是闪电哥，咱们下期见。